现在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台 JVC902BT， 它里面的一个功能就是 Sound Effect， 就是声音效果。它里面内置了5项功能，其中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 K2 技术，然后还有其他的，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第一个，关于空间感的一个增强，它同样跟 K2 技术一样，它只能在你播放数字音乐文件的时候，它才能产生作用。我们进入就可以看到 Off、小、中跟大，就是我们希望听到这个声场的一个模拟出来的一个效果。当然你不需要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关闭。第二个是 Sound Response， 它是一个关于你的声音真实感的一个还原或者是模拟。它同样也提供了关闭、1级、2级，还有3级的选择。它可以通过模拟手段让你听到你的声音更逼真，就是通透感会更强。同样你不需要也可以选择关闭。然后是一个 Sound Lift， 它这个是一个通过它一个细微的调节，可以让你的声场高度有一个提升。我们可以进入看到低、中还有高，同样也可以选择关闭。这个 Sound Lift 的功能，它更多可以适用在一些我们在原厂位升级的一个喇叭，就是我们在原厂位置去更换喇叭的那种系统，它可以做一些细微的调整，让你的声场高度听起来会更好。然后下面一个是 Volume Lane EQ， 其实这个它类似一些其他的主机也有这个功能，它是通过提高你整个声音曲线的能量，去压制或者是抵制一些本来车在行驶过程中的一些噪音，比如说是外部的风噪或者是轮胎的噪音，它有针对性的去控制一些频点，还有提高一些可以帮助的一些频段。进入就我们会看到关闭跟打开，然后最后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一个 K2 技术的开关。好，以上就是这个 JVC 的902BT 这个 Sound Effect 的功能介绍。